本来以为北京车展无非就是看新车比颜值，结果被一台越野车狠狠上了一课。亲眼看见一辆车在水面上稳稳当当往前开，转弯倒车样样精通。当时小编的脑子里就有一个念头：大城市果然机会多，连车都学会游泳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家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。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首先要明确一点，这台在北京车展期间表演的车是奇瑞旗下的捷途纵横 G700， 而且它也不是在游泳，而是正在做安全应急演练。工作人员还反复强调，这不是作秀，更不是为了博眼球，是为了应对极端天气，真正守护大家的安全，生怕有人误会成献祭式表演。现场最有意思的还要数外国友人的反应。本来北京车展就有不少外媒和外国车迷过来围观，一开始大家还围着其他车型拍照，结果纵横 G700 一入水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被吸引过去了，纷纷举着手机狂拍，嘴里还不停念叨着，那表情比看到外星人还惊讶。有个金发老外，本来抱着胳膊一脸不屑，估计是觉得国产车没什么新意，结果看到 G700 在水里平稳航行，直接瞪大了眼睛，拉着身边的翻译追问，这是车还是船？你们中国的汽车技术已经这么厉害了吗？还有个外国摄影师，为了拍清楚细节，差点踩进水坑里，嘴里还不停喊着 Amazing， 连镜头都忘了换角度。还有几个外国越野爱好者凑在岸边不停讨论，有个老外说，我玩越野10几年，见过能涉水的车，没见过能在水里开这么稳还能倒车的，这要是在我们国家早就被抢疯了。还有人调侃，以后去野外探险再也不用怕遇到小河沟了，开着这台车直接开过去就行，省得绕路。现场还有外国媒体采访工作人员，追问这台车的技术到底是什么。工作人员耐心解释后，老外们纷纷点头称赞。有个外媒记者直言，以前觉得中国汽车只能模仿，现在才知道他们已经在做别人做不到的事情了，这才是真正的创新。其实早在2025年10月16日，纵横 G700 就已经火过一次了，因为它在长江主航道完成了横渡挑战，成为史上首款横渡长江的越野车。这可不是吹牛，它从芜湖境内的长江水域黑沙洲渡口出发，最终抵达南陇气渡渡口，全程一点不含糊。当时横渡的长江水域流速达到5至8千米每时，水深足足有15至20米，江面宽度仅1.2公里左右，而纵横 G700 全程只花了22分钟就成功横渡，稳稳抵达对岸。从视频里能清晰看到，横渡的时候 G700 一直保持漂浮状态，车身姿态特别平正。刚开始涉水线大概在轮眉上沿，随着行驶时间增加，慢慢升到了门把手位置，但车内一点进水的痕迹都没有。江里水流比较急，推进器工作的时候，车身后还溅起不少水花，却一点不影响行驶稳定性。这台车重达3吨，在水里能开到7公里每小时，续航超过1小时。和陆地上开车相比，它在水里转向也用方向盘，前轮当作舵使用，不过打方向需要缓慢轻柔，推进器反转时还能倒车，就是没有自动回正功能，需要司机手动修正方向。可能有人会问啊，这台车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它是奇瑞旗下捷途纵横序列的首款车，定位中大型全领域豪华电混越野 SUV， 车身尺寸达到5198、2050、1956毫米，轴距2870毫米，搭载鲲鹏超电混动 CDMO 系统，包括一台 2.0T 发动机和前后双电机，最大功率665千瓦，最大扭矩1135牛米，综合续航1400千米，实力不容小觑。它的预售价在34.99万至42.99万元之间，有探野版、纵野版、享境版、致敬乾坤版4种配置。不过当时横渡长江的那台车具体是哪个配置，目前还不确定。小编觉得能完成横渡长江这样的挑战，不管是哪个配置，核心技术都是一样的硬核，只不过细节上可能有差异。
看到这儿，想必不少人都想起了比亚迪的仰望 U8。那么纵横 G700和仰望 U8 的涉水功能到底有什么区别？首先，纵横 G700能下水，核心靠的是奇瑞独创的纵横方舟水陆两栖技术。这套技术融合了车辆工程和传播工程，专门解决车辆下水的4大核心问题：密封、浮水姿态、水上动力、水路模式切换。每一个设计都有明确的技术支撑，不是凭空捏造的。先来说最基础的密封问题，车子要下水不漏水是底线。纵横 G700采用的是整车一体无孔油漆车身，所有车门都用了防水减压专用框条，这个规格比普通车规级高很多。不管是成本还是防水效果都不是一个量级的。大家可能不知道啊，普通车辆不管是燃油还是混动，底盘的机械传动部位需要油液润滑，还要排气通气，很难做到完全密封。而纵横 G700刚好解决了这个痛点。除此之外，车上的主动空气循环系统，尤其是外循环系统，是最大的漏水隐患。纵横 G700专门设计了主动防水的外循环通风口和泄压阀，能配合水位感应自动触发启动。通风口和进排气的地方也都做到了主动防水，从物理上最大化保证密封性。其次是浮水姿态，车子能漂浮还不够，还得稳，不然遇到波浪就翻了，根本谈不上航行。纵横 G700通过调整前后轴的重量，设计了专门的浮水舱，还有智能调节技术，能优化车身的重心和浮力分布。前后轴可以动态调整，就算遇到波浪也能保持车身姿态稳定，这也是它能在长江湍急水流中平稳横渡的关键原因之一。然后是水上动力，纵横 G700的车尾装了2台专门的涡轮推进器，每台功率15千瓦，峰值可达18千瓦，2台加在一起的推力差不多相当于一艘7至8人座的小型快艇，动力十足。重点是这套推进系统和它的陆地混动系统是分开的，单独靠40.8千瓦时的动力电池供电，在水里行驶时不会和发动机、车轮的动力互相干扰，保证了航行的稳定性。而且它用的是800伏高压碳化硅高转速推进器，还是分布式矢量推进器。800伏高压平台能保证推进器有足够的推力和抗阻力，就算遇到暗流或波浪，也不会被水流带走。另外，高压碳化硅材质耐高温、耐损耗，能保证推进器长时间高负荷运转，也不容易出事故。毕竟开车下水，要是推进器坏了，那可就只能靠手动划水了，想想都麻烦。除此之外，它还有首创的水陆无边界自适应控制，能覆盖陆地、岸滩等多种场景，靠很多传感器收集数据分析，保证水里行驶的安全和精准度。最后，它的极限涉水能力也很出色，能扛970毫米的极限涉水，在水里连续航行60分钟，而且已经经过了3次实测，全部通过。航行版也即将量产，这套防护技术还会全系下放，也就是说，不管买哪个配置，都能拥有不错的防水和涉水能力，把守护2个字真正做进了量产车的标配。那么，纵横 G700的涉水功能和仰望 U8 的浮水功能到底有什么区别？其实他们的设计思路、核心目的完全不一样，也没有高低之分，只是定位不同。先看纵横 G700，它的核心是主动航行，是把水上行驶当成一个主动功能来做的。就像我们之前看到的，它能主动横渡长江，主动在开放水域进行应急演练，靠的是专门的涡轮推进器和浮水舱设计，能像小船一样在水里稳定航行，还能精准控制方向、切换水路模式，主要面向越野玩家，满足极端场景的使用需求。而仰望 U8 的浮水功能更偏向应急场景，不是为主动在水里航行设计的，官方也称之为应急浮水，本质是一个保安全的兜底设计。它没有专门的推进器，靠的是4轮独立电机带动车轮在水里划水产生推力，不能主动开启，必须等车上38个传感器检测到水位超过门槛，车轮开始打滑才会自动触发。两者的具体差异，用一组数据就能看明白。纵横 G700在水里的速度能达到7公里每小时，连续航行可达60分钟，是主动开启，可自主控制方向和速度。而仰望 U8在水里的速度只有2至3公里每小时，单次使用不能超过30分钟。官方明确强调，不鼓励非紧急情况下主动尝试，只能用于洪水、意外坠河等突发情况的短暂脱困。
简单来说，两者的区别就类似于救生圈和小船的区别。仰望 U8 的浮水功能就像救生圈，只能在紧急情况下帮你漂浮，争取逃生或救援时间；而纵横 G700 的水上航行功能就像小船，能主动在水里行驶，满足你主动探索极端场景的需求。总结一下，纵横700能下水，靠的是实打实的技术积累，每一个设计都有明确的目的和数据支撑。它和仰望 U8 的涉水功能没有优劣之分，只是设计思路不同，一个主动探索极限，一个被动守护安全，都体现了中国车企在研发上的追求，也让我们看到了国产车的进步和实力。好啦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啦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